可能我们的弱点，尤其是白衣人，可能也是我自己啊。我们可能会做事，可能也会做人，但是我们不会做戏。我太太常鼓励我了，说，人家在批你的时候，你不要让他入了你的心 ，Don't let it hurt your heart。人家在夸你的时候 ，Don't let it go into your head。部长早上好。早上好。我们刚才刚吃了一个，应该是你的早午餐还是晚早餐？早餐。那这个小贩中心有什么特点吗？特点啊，人情味比较浓，所以你每个星期不管你多累，你回到来这里啊，都会感觉到那种温情。因为老区就是这样嘛，在这里活动了15年了，差不多每个都会认识的。你给人的一个印象是在沟通一些政策，或者在做一些说明会的时候，有些时候会让人家感觉你是在讲课。那你觉得这样的一个沟通的方式是最合适的吗？其实我坦白讲哦，还是第一次有这种反馈哦，因为人都不一样的嘛，所以我们跟人家沟通的时候，不是说以单一的方式的。好像你说，如果我在小贩中心就从来还没有听人家说，我上去跟他们讲课的嘛。居民不同年龄层的，他们有不同接受讯息的方法，他们有不同的观点，所以其实要把沟通做好，其实我们应该把我们的居民或者我们的听者放在中心。他们的背景是什么？他们了解什么？他们不了解什么？他们想听到的是什么？他们不想听到的是什么？然后我们才可以说比较好的去说，怎么样把所需要的讯息和他们一起分享嘛。就是以前我进入政坛的时候，我觉得说可以做得更好的，就是在政策那方面，你怎么样去落实政策？政策背后的考量是什么？那这更重要。所以我就决定说，我们怎么样可以更好的帮助我们的居民去了解一个政策背后的考量。所以如果在大环境开始转变了之后，如果有新的一个布局的话，那我们还是能了解说背后的考量，来做出相应的那个调整嘛。所以在那 IPD Informal Policy Dialogue， 这只是让新加坡居民有一个比较安全的空间，让他们去发问。就算是怎么样敏感的问题，我们可能不公开在公共媒体上讨论。不过，我总觉得说，其实新加坡人非常向往有一个机会和执政者做个沟通，更好的去了解背后的一些考量。所以这只是跟居民接触的一个方法。我们观察到一些曾经跟你共事过的人，对你的评价都很高，然后也愿意继续在你身边帮助你。但是一些只是凭一些网络上的一些视频来认识你的人，他们可能对你的评价不是那么高。你怎么看这个两极化的一个情况？还是老话，可能我们还是要记住，做事的时候永远把国家、把人民放在中心，不要把自己放在中心。如果你把自己放在中心，那你永远都会担心这错那错，尤其是社交媒体泛滥的过程中，当然有很多东西都可能被人家拿出来断章取义。可能我们的弱点，尤其是白衣人，可能也是我自己啊，我们可能会做事，可能也会做人，但是我们不会做戏，所以这可能是现今的大政治环境，可能是一种致命伤啊。不过对我来说，我们的贡献、我们的付出到底是正面的还是负面的？不应该整天以短期的得与失去做一个衡量。如果我们只是永远是以短期的那种视角去看，那其实我们做事的时候，一是非常的痛苦，二是我们可能会失去自己。所以我太太常鼓励我了，说人家在批你的时候，你不要让他入了你的心 ，Don't let it hurt your heart。人家在夸你的时候 ，Don't let it go into your head。你现在是丹戎巴葛区的领军部长。那我们知道丹戎巴葛是建国总理李光耀先生生前长期负责的一个选区。有些人就觉得说，行动党在那边的支持率是永远都不会变差的，可能躺着选都会赢。你同意这样的看法吗？其实，因为这是李光耀先生所留下来的我们的所谓的政治遗产，我们比谁都得更勤劳。所以我对我团队说，我们可能不像人家做戏做得那么好，不过我们比谁都要来得勤劳。所以我对我的团队的要求是很简单，我们不管是大选不大选的话，日子一定一样的过。
居民要一样的照顾好。比如你说今天不是说大选来我们才走访4个巴萨，我的团队每个礼拜都会这样做，他们有空他们一定会去照顾好居民。其实我们的居民都知道，他说有没有大选他都会看到部长，每个星期他都会看到部长。好像今天早上我们走过一个咖啡店，有一位女士她说：“哎呀，部长，你这样久没有来啊？”我就笑笑，那每个小贩都跟他讲说：“有啦，他上个礼拜才来，是你没有来啦，不是他没有来啦。”那这次的大选有目标吗？得票的？我们从不考虑这一点。我们有句话说，只要把居民照顾好，居民会把成绩照顾好。你出任教育部长到现在4年了，处理过很多相当棘手的问题，也推出一些不容易落实的政策，比如说有关校园霸凌、立化中学命案、以哈冲突的那个品德教育课程的那个配套、直接收生计划的一些改革。那么这些事件跟政策，你觉得哪一个是比较不好处理的？都不是。其实刚才你所谈的那些，当然在短期内可能说有它棘手的一个因素，不过其实这一些在一个比较长远的视角来看的话，都不是最重要，也不是最棘手的。怎么样讲呢？10年树木，百年树人。尤其在教育这份工作里面，我们的成功的定义不是在短期的成功定义，成功的定义是他们离教以后，他们长大成人以后，他们有没有那种自信，他们有没有那种热爱学习的那种文化，他们能不能好好照顾自己，照顾国家。他们的成功定义是放在他们个人的得与失，还是放在更大更广的一个国家层面上。所以为什么这是我们最大的挑战？政策容易改，制度容易改，最难改的也要最需要配合的是一个文化、一个思想的改变。教育部很有趣的，教育部是个非常有趣的一个部门，因为所听到的声音啊是非常多元化的。有人说要早点上课，有点人说要10点上课，有人说要时间太长，有人说时间太短，有人叫我们说要全日制，有人说我们半天制，有人说要年终考试，有人说不要年终考试。所以为什么有这样做不同的声音呢？因为我们作为家长的话，是以我们自己的视角看，我们觉得说我的孩子需要这个的话，那整个制度都得改过来，让我的孩子有这种制度。不过其实这个教育制度不可以以个人的一个需要而去不断的改的，所以怎么样做到一个比较有个性化的一个教育制度呢？很不容易。你从政以来在很多个政府部门工作过，从政之前你又很长时间在军队。如果这一次会当选的话，你希望接下来会在哪一个方面、哪一个领域为国家服务？都一样，使命没有改，到哪里都一样。